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简食。今天我会用我最喜欢的紫薯来做一道点心。视频一共分为4个部分，跟着我一步一步来完成吧。打开小铃铛就能第一时间收到我的最新视频分享了，赶紧开始吧。首先来做最重要的一步，面团。先来介绍面团所需要的材料：高筋面粉、中筋面粉都可以，奶粉、砂糖和盐、酵母、无盐黄油，还有这个牛奶和鸡蛋。我已经提前将2者混合在一起了。开始制作吧。开最低档，把面粉倒进去，砂糖和盐、奶粉都先倒进去，酵母一定要跟砂糖、盐分开倒进去哦。牛奶和鸡蛋也倒进去了。如果不熟悉面粉的吸水性，可以一点一点的倒哦。搅拌到看不到干粉，就可以开中速搅打了。大概搅打20分钟就差不多了。打成团后，我们取出一点看一下，大概能拉出这样的膜就可以啦。加入黄油，继续搅打成团。成团后取出，将面团往底部收，拉出光面以后，放进碗中，发酵1个小时。发酵期间，我们来处理第2部分，紫薯馅。紫薯为什么要浸泡着呢？因为紫薯削完皮后容易晒黑，是变黑。先来处理紫薯，把它切成小块，放进蒸笼，拿去用大火蒸15到20分钟。紫薯蒸好后，赶紧趁热来处理，倒入牛奶和蜂蜜。紫薯如果不够甜的话，可以适量的增加一点点蜂蜜哦。用刮刀把它压碎混合。当然，如果你有压泥器的话，最好用压泥器来处理。处理好后，戴上手套抓一下，把它平均分成9份，搓圆放一旁待用。全部处理好以后，接下来继续第3部分，麻薯。制作麻薯用到的材料很简单，黄油，这个黄油会留到最后来使用。玉米粉、糯米粉、砂糖和牛奶。先将所有的粉类倒进去，接着牛奶，用手动打蛋器搅拌均匀。如果有明显的颗粒，你可以过筛一下。搅匀后，像这样子浓稠度就可以了。倒入盘子后，同样开大火蒸20分钟。已经蒸好了，我们取出来，把黄油倒进去，把黄油揉进面团中，再次揉成团后抓出光面，把它也平均分成9份。面团可能会有点热，
你们一定要很小心，太热就放凉一下再上手。好，我们把它油搓成圆，抓出一个光面，把它往底部收。你看这样子就可以了。全部处理好后放一旁待用。第一部分的面团也已经发酵好了，取出排气，来回油搓几下。同样将它分成9份，搓圆。跟麻薯的手法差不多，先把面团往里收，出现光面后团圆就可以了。我再操作一遍给你们看一下，往底部收。团圆就可以了。全部处理好后，盖上保鲜膜，发酵20分钟。好，现在去完成最后的部分——组装。先拿出一个麻薯面团，擀开。如果这个时候你发现面团粘桌子，你可以倒一点油下去防粘。尽量擀开一点。擀好后，把刚刚的紫薯馅料放进去，把它包在里面，收紧尾巴，搓圆就可以啦。再弄一次，给你们看清楚一点。先擀开，跟手掌差不多大之后，把馅料放进去，就这样包紧就行了。如果你为了好看，不想要底部留有太多的麻薯，把它扯掉也是可以的哦。我是自己吃就没有所谓了。把麻薯和紫薯都包好后，取出发酵好的面团，跟麻薯一样的手法，把它擀开。擀开后，把麻薯、紫薯的内馅包进去。手法跟前面是完全一样的。如果第一个不行，我们就尝试多几次，肯定一定能成功的。就这样团圆后，压扁就可以。我们再看一遍哦，看就这样包起来。压扁，放进烤盘。因为我总共是有9个，所以我分开2盘来烘烤。放进去后，
再次发酵15分钟，就可以放进烤箱了。放入烤箱中层，上下火350度。如果家里没有烤箱的朋友，用平底锅去煎它也是可以的。时间到出炉了，真香，好香好香。我掰开给你们看一下，看还冒着烟呢。还能拉丝，试一下用刀切开一个给你们看一下。哇哦，希望你们会喜欢这个多重口感的点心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，可以随时留言给我，我会尽快回复大家的。别忘了分享和订阅我的频道，还有记得打开小铃铛，这样才能第一时间收到我的信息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